中世纪的欧洲人睡觉前会用蜡烛和针制作闹钟，他们会将这些金属针插入燃烧的蜡烛，每根针都代表一个特定的时间点。当蜡烛燃烧到一定程度时，针就会掉落，碰撞下方的金属底座，发出响亮的撞击声，从而将熟睡的人叫醒。你在睡觉前把一张钞票放进闹钟里，当它第二天早上响起时，它会启动一个计时器。如果你在它停止之前还没有起床，它就会触发一个小金马达，将钞票拉进闹钟里，接着用锋利的刀片将其撕碎。当你醒来后，会发现钞票已经被毁掉，这就是对你睡懒觉的惩罚。当水被注入第一个腔室后，它会流入第二个腔室，从而提起一个连接在金属杆上的软木塞。当杆子提升时，顶部雕像的手会指向刻有线条的大圆柱体上，每一行的刻度都代表1个小时。一天之内，雕像会移动24格，也就是24个小时。当水位到达顶部时，虹吸管会将腔室里的水排空，从而将钟表重置。流出来的水会落入水车，水车带动一系列的齿轮转动，从而带动大圆柱在每天结束时旋转。这样一来，尽管夏季白昼时间变长，但希腊人仍然只需计算12小时的日照时间，因为圆柱上的刻度不断在发生变化，延长了白天的时间，从而让它在每个季节都能准确显示时间。